最近麻省理工学院其中有一个学生呢，他用了2天时间把一门科学学会了。输入完之后呢，他问了三个问题。第一个，他问说这门的科目呢的底层逻辑的思考方式是什么？他问的是思考方式哦，也就是他跟 AI 对谈过程当中，他了解的是思考方式。第二个呢，他问他的是这个门科目当中，第3个呢，他请 AI 呢出了10道题目，这10套题目呢能够探索接下来未来这个科目在未来的实战，真正能够帮助大家思考的实战以及实用的实战。他请他提出10个问题。那这个对谈过程当中，他就不再只是请 AI 来帮他做助理，而是以请 AI 来当做他的导师与教练。所以呢，一个比你先读会这些资料的人，并且把这些资料成为写下来，并且提供给你，让你简单的会使用它，并且会应用，那个就是老师。而这个时候，现在那个叫做 AI。